各位老板，大家好啊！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款割草机的工作头15，来详细看一下。首先，它这个是采用一个纸盒包装，然后盒子还比较硬。像之前就是没有包装的话，发货途中啊，好多客户有反映，就把盖子压扁了。所以说加装一个盒子，以后呢会保证它发货时候不会受到损坏。里面的包装也加了一个吸塑包装，看上去更加精美。附件的话有2个螺丝，大螺丝和小螺丝。然后怎么区分它的型号？来，我们来看一下细节，看一下它里面的齿牙，可以看得到吗？自己数一下，或者数一下硬轴上面那个齿牙。一般常用的